那校方出来澄清说，这个文化局没有发函，说我们也是基于理性判断，然后就外界好像这个康正南这个体育室的主任，他说对，就是我们这个学校政策。但是我要让大家看几个点，第一，8月7号当主办单位去申请的时候，台大是驳回的。过了2天，8月9号的时候，台大说好，你这个筹备期6天改4天，那我准你了。我们都待过台大，行政机关没那么好搞，我未必要赚你65万，我知道那边会伤害操场，会被学生反弹。如果不是政治力的介入，那什么是政力？我明白讲了，文化局挂协办，是不是有直接下指导棋？没有公文也是直接，我们不要说施压，直接去协调关系。你有证据了吗？我的证据没有办法在短时间内讲完，那我今天早上在议会质询的时候都秀出来过。那我今天只用最具象的两点来看，因为文化局说我们就例行公事挂挂协办来，真的是这样吗？因为大家知道说在这次海报上有个争议嘛，说文化局挂了协办，我们来看。那么2015年文化局说对我们也是帮忙啊，那有没有挂协办单位呢？没有在上面。2016年都一样的，中国新歌声台湾行，文化局有没有挂在上面呢？没有，世新大学哈，这个什么大学卓越计划，没有文化局的协办。为什么今年2017年文化局变成在海报上面成为协办，还能够去干预字样，还能够去瞧场地，还能够在当天，这个是钟永峰局长自己说的，他当天4点钟的时候下令说活动停办。所以如果是一个纯粹只是帮忙行政流程，然后挂挂名，然后这个行礼如仪的单位，在事前在事后都不该有这么大影响力。所以我认为他现在出来撇清或者推卸，我不能接受。不过活动都已经弄成这样子了，还能够不暂停吗？这个是我觉得我必须回应一下。第一个，刚刚呢，这位台大的学弟呢，他有点扩大我的话。我是说这几个学生丢脸，当然不是所有的台大学生丢脸啊。那这是第一件事情。这些不是台大学生。第二，啊，里面没有台大学生吗？台大学没打人，没动手打人啊。里面没有台大学生吗？如果你抓到台大学生动手打人的话，这一位，这一位是台大学生。他没有动手打人。他抱住了这一位，这是因为他被打。我们不能要求这个台大的学生如果被打就不还手。我知道王议员的意思啦，就是说所有其他不是台大的学生来参加的，这些外面的人士，还有其他学校的，你们这些人就是害了台大学生啊，就这个意思嘛，就是你们害了本来台大学生这种高尚的行为就被你们给破坏，被你们这些台独人士给破坏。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情的本质是什么？这件事情的本质就是他为什么会搞这么大，新闻为什么会搞这么大，就是因为民进党的学生跟独派的学生，天哪，他们想要借由这件事情修理柯文哲，就这么简单，而且就被他们修理到了。但是呢，他们讲柯文哲的部分，市政府的部分，我也完全同意，因为市政府就是很孬啦。事情发生了以后，市政府就出来通通撇清，说跟我们通通都没有关系。文化局只是办个协办，他们怎么申请的，他们怎么搞的，我通通都不知道。所以我觉得市政府是很孬。所以我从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说，柯文哲，你凭什么惩处台北市政府的警察局的人员？他们哪里做错了？没有任何的承担。那如果你今天市政府觉得你办这个活动是一个很好的活动的话，你为什么不敢出来讲话？这个对民进党郭姓声音在台北办的这一场活动，坦白讲，他们有合法申请。第二个，行之有年。第三个，他们是文化艺术活动。好，刚刚威中兄说什么？说台北市文化局办是协办单位，以前都没有协办，只有今年协办。今年有，那是不是有对台大施压？这个要解释。你觉得那个那样的场地怎么样借出去的？威中兄，8月7号不准哦。威中，我问你，8月7号不准哦。台大有可能被施压。如果台大能被施压，我说真的，台大就该被谴责。对，这一件事情，追究啊、这一件事情，啊、哇，可大的，知识挺大。立文解说说学所以哈、哦，如果你有证据，国立台湾大学不归台北市管啊？对，当然不归。对，所以我说真的，你作为一个民意代表，假设台北市政府文化局有施压，那你应该把资讯揭露，把这些东西去质问，对不对？然后台大也出来，我不正在做这样的事，台大也需要出来跟社会解释。